那么今天你来到非你莫属，你想找一份什么样的实习岗位呢？我想做传媒或者营销类的实习。嗯，你的期望薪酬是多少？3000。他现在在一个实习的岗位上，对不对？嗯，我现在是一个远程实习岗位，就是工作很简单，一下子就能做完。而且你现在又寻求一个远程工作的岗位吗？现在？嗯，现在是最好是远程，然后实地的话也可以考虑。我看了刘雨欣其实蛮有才的，那么你希望未来你成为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工职场里边或者创业里边什么样的角色？角色的话，最开始我肯定是一个学习者的角色，要向行业大佬，向身边的同事们互相学习，来提升自己的能力。那么如果我之后能够就是在达成一定积累之后去创业的话，我希望我在我的小团队里头是一个凝聚力的代表吧。你现在做了哪些准备了？目前就是我平时也经常在一些小团体中都是并不是最初就想着要做一个领导者，但是可能最后在这小团体中我就是一个带领大家前行的人。那么像尝试的话，一个就是我会在一些学生工作中提升自己的人际能力，另一方面就是像我刚才的那个文创的小创业，都算是对自己一个小小的考验吧。我想问一下，就是我看您的简历里写到，就是说做媒介策划，我很难想象一个实习生做媒介策划这个，因为这个岗位我的理解它要很有经验，不是一般的人就能做策划，而且是媒介策划，这其实是在特别是新媒体公司、数字营销公司，这是一个很有挑战性的。我想问一下，你做媒介策划你是怎么做的？做媒介策划这个职位，我当时是在杨师传媒做的。那时候我们是事业布置，我们的客户是国内某知名手机厂商，然后我们给客户就是会输出很多的竞品报告，还有消费者洞察以及一些行业报告。那么我们实习生呢，其实做的工作就像是做了一个基础的大数据库一样，会做了很多像是机型的数据库、广告投放数据库、内容营销数据库，就是把它成千上万的信息拿去整合起来，并且也会跟进竞品在微博啊，还有像小红书、抖音上的一些动态，去生成每一个机型的这种竞品报告，然后就会在竞品报告中去涉及一些关于广告投放的数据，来为我们的客户以后的广告投放提出一些参考和建议。但是这个应该听起来像媒介策划助理，您刚才说的这些用大数据软件都可以抓取到，然后人工分析，没听到策划的这个点。因为我也是媒介策划实习生，可能真正的形成这种意见还是上司来做，但是我们会提出一些营销和媒介方面的建议。我是感觉您有特别全的说话，会说的比较全，这个其实在实习岗位我认为不是那么适合。比如你刚才在高中说你去做了这个文创，包括设计制作包括公关都是你来做的，然后在一个 4A 公司，然后就是策划助就是媒介助理，但是这个岗位呢我认为不是实习生能够做的。所以我想给你的建议就是说更聚焦，在实习的时候把一个点打透，而不是说我抬高自己的这个岗位。他没有抬高自己，他是平平静静的说出了他的专业水平，也就在。但是这个媒介策划的，你对他要求高了，他不是。但是我想说的是，这个媒介策划的岗位，这个岗位绝对不是一个实习生能做的。那个于总，能跟我们说一下，就媒介策划大概他是需要什么样的能力，干什么工作吗？